开车，不追了。那我不跑了啊！你是不是订了个玫瑰二手呢？没有啊，没有，不是你订的啊啊！王强，王强，二手的玫瑰订的，别吵，订我订，别吵着，别吵着，是我订的，不是你的吗？一手玫瑰现在不订不着吗？啊，没事了吧？啊，撤了。干啥呀？还追我怎么的？你把手里那张诗还我。干的，那是我写的诗。什么这写什么？那是我写的。你入学的写话。温柔，还我！这啥玩意儿写的呀？哎呦，饺子玩意儿还哭什么玩意儿？这今天不过节吗？母亲节啊。七夕情人节。啊，是写给情人的诗，要表白呀？啊。啊你骗谁呢？这什么诗啊？这明显就是一首歌词。歌词的中心思想是表达了一对母子深厚的情感，后面还有几句呢。这个人就是娘，这个人就是妈，这个人给了我生命，给了你一个家。怎的你就拿这个去表白去啊？啊，到人家老范去啊？跟小美丽说，知道你是追小美丽，不知道今天到那屋子干嘛去了。小心，哎，你是不是真心喜欢小美丽？你管我，是不是真的？对啊，你是不是想让所有人都知道你喜欢小美丽？必须的，那这不中，你这捯饬没有用，你知道不？你在那喊呢，喊。我就杵咱小区这嘎达穷喊呐，不懂，那叫震撼，知道不？那震撼的好处就是你喊，让所有人都知道你歇个小美人，让那些歇个小美人的人呢不敢歇个的，你知道这叫啥吗？这岔气儿，我的真坑。老师，咋喊？咋喊？老师告诉你，气沉丹田，这儿升起一个小宇宙。一股爱情的怒火直冲扁桃体，说着扁桃体你就喊：“大白呀，大白，怪你呀，怪走，小美丽哟，小美儿，我爱你哟，我爱你。”停，什么玩意儿？这喊什么一股股的？不过这不能怪你啊，你女朋友起这个名字吧，她有毛病。丽儿，往回收。绿儿这不好发音，你看我女朋友，大美，太口音，试一下，大美呀，大美，哎呀，我爱你呀，我爱你，大美呀，大美，我爱呀，对不起啊，对不起呀、啊，对不起，大美呀，大美，我爱你呀，我爱你。干啥呢？喊谁呢？谁喊的？这大中午的不睡觉，你知道美容觉对一个人多么的重要啊？刚才谁喊的？大美，我爱你。谁喊的？说。谁喊的？你喊的？不是我。啊？你咋不承认呢？到底谁？你咋不承认呢？谁喊的？谁？我。你喊的啥？大美哟，大美，不是这句。我要你。你再说一遍，你爱谁？爱谁？爱谁谁？你不是冲我喊，你喊我名干什么？你这不等于让全小区的人都知道了吗？你是等于替我在小区占坑了吗？以后谁还敢追我呀？你这不是毁我吗？不过你喊的挺好听，你再喊一遍呗。
那个大雷姐，我喊的不行，我老师喊的好听。他看你谁了吗？你都教他啥了？表白。那你再表白一下我听听呗。啊？你入学的新书包有人给你背，你雨中的小花伞有谁给你打，你爱吃的三鲜馅饺子有谁给你包，你委屈的泪花有谁给你擦。啊，这个人就是娘啊，这个人。你这是向女孩表白吗？大美姐， 你误会了，那个我老师吧教我搁这表白呢，我就拿你练练手，没想到把你给搂下来了。你拿我练手？我是能随便拿人。你刚才说，你说今天是什么？七夕情人节。今天是情人节呀？啊。啊，那我明白了，你俩大中午为啥在这喊了？显然这一切绝非偶然。绝对是偶然。你俩啥也别说。那个，我就随便拿你名练练手。随便。随便。真爱怎么能被随便表白？面对真爱，我怎么能痛快共面？那个大美姐，我和我老师吧就搁这练表白呢，你看你这是谁表白不重要，重要的是向谁表白。别说了，啥都不重要了，我不管谁给谁送花，谁是谁的妈，谁和谁是一家，我今天要过节。你以为就你俩会画圈啊？我也会画，看好了，看好了啊，在圈里站着。你都别说话，憋着，等我一会儿就来，谁也不许走。我能想到最浪漫的事。怼我干啥？刚才怼我干啥？刚才怼我干啥？怼我干啥？怼我干啥？刚才不是刚才说什么？他说谁也不许走，然后先听你表白，完犊子玩意儿。我表白呀！哎呀，我的天呀！我表白不成了！哎呀，你给我松开，别磕我，我霍霍呀！啊，你有人表白了，我咋整啊？你这老师咋当的呀？我不跟你说了吗？你喊出来呀你！我一喊小米粒，我这扁桃体就憋屈。这喊谁不憋屈？除了小米粒，谁都在我扁桃体里边。观念太多，听老师。气沉丹田，怒火扁桃体，走，小米粒儿啊，小米粒儿，我爱你啊，我爱你，小米粒儿啊，小米粒儿，我爱你啊，就完了，别了，就完了，小米粒儿啊，啊，小米粒儿，小米粒儿啊。小米粒儿，小米粒儿，我爱你啊，我爱你。谁呀？谁在这喊呢？啊？刚才谁那么臭不要喊？我爱你啊！谁喊的？不是我。真不是我。不是我呢？不是我，不是我的呢？不是我，哎，到底谁喊的？哎，行了，行了，哎，别怼，哎呀，行了，别怼了，一会儿怼死了。我妈都没这怼过我，你瞅你点出息啊，憋回去。别在那咕咕的跟我俩装鸽子啊！哎，不是，我瞅你俩今天这个样子是怎么的？想制造点浪漫的气氛呗？啊？哪个大师给你俩支的招啊？啊，今天这过节，你俩整这出，大太阳底下在这杵着，连个影都没有，拿干巴花晒得干巴，在这干嚎啊？干巴不？啊？干巴不？那你说咋过不干巴？还咋过？
那你得红地毯、婚纱、钻戒，一床的花生和大枣啊！夏美玲，啊，你这是过上了，今是七夕。啊，对对，不是结婚呢，妈就岔去了。七夕是吧？那七夕更得浪起来了，月光、烟火、烛光、红酒，最重要的，你还来点 music。停，小米姐，你前面说那四样我都听明白了，牛的歌是什么玩意儿？跟毛的歌有啥关系啊？解释一下，老师。老师，你家喝红酒嗑毛嗑啊？牛得嗑英文、音乐、动静、响，明白没？怎的？用完犊子玩意儿！吃早饭了吗？昨晚吃了。几点起的呀？一宿没睡。吃一宿啊？没吃一宿，后半宿策划来着。策划啥呀？浪漫。给谁策划的？帮大琴子。再说帮谁？帮大美。再说帮谁？帮你。再说帮谁？帮帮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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行了，别帮帮了。花哪来的？大琴子的。衣服呢？谢的。热不？透了。你啥？出伤悲。我能想到最浪漫的事，就是和你一起慢慢变变。这咋变了呢？这怎么变成女的了呢？王小倩，刚才大马猴呢？那个，哎，不是姐，你说啥呢？谁是大马猴啊？哎呦，小美玲，你怎么进圈了呢？你快出来，一会儿小声给你套圈里，快出来啊！别害怕，别害怕，有我呢，我保护你啊！啊，你就保护他了哈、啊？我跟你说，啊，小美玲，你快出来，你出来，我跟你说，跳，快跳出圈！啥、啊、圈？我跟你说啊，男人的话根本不能信，越甜言蜜语越不能信，女人就特别傻，就为了一句话等一辈子，特别傻。哎，你今天穿的挺漂亮啊！你这显然是情人节出去约会啊！谢谢。哎，姐、啊，你今天穿的也挺热辣呀！哎呦呦呦，一会儿肯定有，还不止一两个呢。你约谁了？我也许可能有几个姐们儿，没男的呀？但我们话题可以聊男人呢。那有啥意思？多干巴呀！我跟你说啊，啊我刚才。画了个圈，圈了俩。圈谁呀、啊？王小倩。谢谢龙恩。小美玲，一会儿去哪儿？去一边。姐，她同意了，她说去海边。太好了，去海边。我的事儿办了没？那大马猴呢？啊，哦，想起来了，他去给你惊喜去了，一会儿说向你表白。是吗？啊。那他怎么表白？你说我听听。啊。月光，什么的沙滩，你看，有那个烛光，红酒，无聊。最重要的就是还有 music 毛课 ，music 课呗，对，音乐呗，这个我喜欢。姐姐，大码头来了，大码头来了，来了来了。全世界都安静，安静。大家跟我一起闭上眼睛，聆听他对我的表白。牛队客。